情緒亦慣了，如若再遇到痛苦，理應懂拆照。誰也受過創傷，沒躲不得了。若流淚也不要亂叫，難過就去痛哭，愉快就要笑。其實這道理我懂，更不應撒嬌。求救若有等級，未到爭不了，為何我卻感到累了？借我力量，救我今晚不需勉強，我太失敗，沒辦法醫好這憂傷。原來放聲求救對比起痛更難說出口，只怕未必夠這資格去獲救。